他们是兄弟，因为狮子老虎生出来的时候，那个母狮母虎什么不会带，狮子老虎吃这只狗妈妈的奶一起长大的，他们是一起长大的，这狗是老大，然后这个狗一叫的话他们都特别听话，所有的吃的这些东西啊，喂食的时候都是狗先吃。